格瑞亚冰箱除味盒有芝芝白桃和清香甜橙2种味道，全新升级除臭保鲜抑菌3效合一，特别添加活性炭消臭剂吸附异味，铝箔密封口运输不怕溢漏，活性炭加植物提取加抑菌除臭球，3枪分工多效合一，抑菌保鲜持久去味，小巧不占位随手就能放，边除味边散香，告别冰箱异味。